再来就是把这个做完了，所以刚刚做的第一个哈，就是分割啊，把它移除重复，得到不重复的乡镇市区。当然交易标的其实也可以如法炮制啦，可以做切割哈。那其实一般我们在做实价登录查询的时候，其实最常查的哈，其实还是想要查说哪一条路啦。所以哦，其实要不就是有个方式，就是说什么，你再增加一个栏位，那个栏位的话哈。就是哪一个路，哦，甚至是哪一个路的几段，这可能把资料也许调出来。如果呢，不过这个可能就是会需要花比较大的力气啦。你这可能需要什么？又做那个字串的切割，切割什么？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前面可能是区，而且有些好像没有路诶，只有这个新农这个啊新这个新农段，所以这样的话基本上啊不好切割。所以哦，理论上哦，我们可能会比较倾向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呢想要查询的话，那我可以按照什么？按照地址，哦，那另外其实最好是可以按照总价。其实一般好像查地址跟总价会是最常被查询的栏位了哈。所以也许啦，我们后面可以衍生，就是说我今天假设哦，我希望哦做地址的查询。但是哈，会有个问题，就是说前面的那个查询筛选的方式哈，如果你是做这个等号，就是比如说哪一个栏的什么条件的话，那理论上哦，它一定要是全部每个字都要吻合，它才会把资料调出来。可是如果我想要做出类似像关键字查询，这样蛮常用，就是我比如说今天我输入什么，输入某一条路，像什么中华路好了。OK，那我希望把中华路的资料哦，都帮我调出来的话，那这个地方呢应该怎么做哈？OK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当然我们先针对这个好了，比较简单一点，跟前面那个业务有点像的哈。你可以假设要找的是乡镇市区的话，那我们可以拿那个前面的那个练习，前面的那个范例啊的程式码来改就 OK 了。筛选业务嘛，这个我们在第几页？在第三页地方哈。那其实主要就是说哈，把它 Ctrl+C 一下，OK，啊，假设啦，我们现在还不用防呆哈，那比如说我把它贴过来改一下，也许要筛选什么，筛选这个乡镇市区好了，OK，我把这个改一下名称，也不太长，筛选区好了哈，筛选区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请输入什么呢？请输入这个区名就可以了哈，区名，OK，好。然后呢，他就输入了，输入之后的话呢，那就帮我查，OK，特别注意哦，其实需要改哪些地方呢？其实也，第一个哦，可能就是这个地方要改一下，OK，第几栏呢？第一栏。那范围的话，当然哦，跟各位讲一下，这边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写法，叫做前面我们的写法是一定要把范围直接指定给他。但是另外一种写法叫 current reach 哦，current reach 哦，意思说哦，反正呢我游标放在 A1，那这个整个范围你自己帮我追踪好了，所以它基本上就是会自动 Ctrl Shift 向右向下就把这个范围框起来。那这样的好处就是说哦，我们不需要特别去跟他讲说哦，我是哪一个范围，所以这一招也许可以顺便学一下，OK 哈，然后根据什么？根据第一个栏位，帮我把那个哪一区的资料。帮我抓出来，抓出来之后呢，帮我 call 到那个新的工作表里面，字量调栏宽，然后帮我切回来，并且取消筛选。OK，那我们来试一下啊，这个范例的话呢，你可以从那个第三页地方去抓。OK，那我们来试一下啊，所以筛选区，比如说我找那个找中正区好了。OK，好，中正区按确定，那你可以看到中正区哦，就整个帮我把资料调过来，所以第一个哦，我们可以得到筛选区。好，那第二个的话哈，可是我今天我们常找的其实不一定是区啦哈，我们通常是找哪筛选什么呢？筛选应该是门牌，好，所以我们可以再增加一个，把筛选区复制一下。贴到这个底下，也许改成了筛选门牌。
然后这个的话呢，哎，就是请输入门牌，应该什么？门牌怪怪的，门牌关键字好了，关键字字词哈，或者是字 OK 好，反正就是输入一个关键字词 OK 好。那输入上去之后的话呢，当然哈，我们就比如说打了那个什么，想要找师大路好了 OK 好，比如说师大路附近，房子啊，帮我把资料调出来，放在一个新的工作表里面。但是哈，这边请各位特别注意哈，如果我今天当然前面这个筛选区跟前面的做法都一样，比较单纯，就是 auto filter 后面的话是哪一栏，给什么样的条件，那这个条件比如说我输入中正区，那三个字一定要完全吻合。可是哦，我们假设找的是某一个门牌地址号码的话，门牌的名称的话。那我们很难说完全一模一样，所以呢，我如果假设呢，我今天希望输入之后我可以只是关键字的话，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特别是第一个auto filter，查询哪一栏？应该 C 栏，C 栏的话应该是第几栏？第三栏。后面的话呢，比如说我要师大路，那重点来了。你不能直接给师大路，因为这个地方的话，如果你找师大路它没有一个地方是完全叫只有师大路三个字，它一定是什么什么师大路什么什么。所以如果你假设要把它改成有点像是关键字的查询的话，那请特别注意你必须要在 auto filter 的第二个参数动一点手脚。那什么怎么动手脚？特别是哦。记得前面要有一个万用字元，所以前面是一个，先加一个文字空一格，加一个 and 好了，然后后面的话呢也是 and，反正前面要串一个文字，后面也要串一个文字，那串什么文字呢？就是呢要加一个等号，等于后面加一个星号，意思就是说反正呢前面是什么？只要中间有师大路的就可以了，那后面一样，后面的话记得反正呢前面不管后面是什么，反正中间呢只要有师大路三个字，那就帮我找出来了。OK 所以特别注意关键的地方就在这里。那这一招其实还蛮好用的，因为以后如果假设你要做一些关键字的查询的话。那就可以在这边动个手脚，你就可以马上有一个查询系统产生了。OK，所以其实做查询系统并不困难哦。好，最后一样把查到东西帮我 call 到一个新的工作表。OK，那我们来试一下。不过这个地方，假如你不确定的话，一样我建议呢，各位可以按 F8，或者是说另外一个方法啦，就是你可以在你不确定的那一行程式前面加一个中断点。加的话是点这边前面一下，那取消的话呢，也是再点它一下，OK，好，然后把它点一下，那它会让你执行啊，执行，好，门牌号码师大路好了，OK，比如说我今天要找一下师大路，好，那按确定，它就把师大路填上去，那这个时候也增加了一个师大路的一个工作表，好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关键的地方其实就是把它串在这里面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这边是里面应该 X 是师大路才对。OK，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让这一行 run，按 F8。那我不确定说到底得到的资料是否正确，所以我们可以偷偷的切到前面的职涯登录里面看一下，是不是得到师大路？是而且它这个时候是筛选状态。有没有师大路的资料？那如果我希望把这些资料 call 到刚刚的那个工作表的话，记得再切回来你要偷偷的切过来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什么，把刚刚的资料，这个 sheet 一里面的那些所有资料，都帮我 call 过来吧。OK，所以你可以按一个 current region，目前所在的，所有，所以 current region 其实还蛮好用的我们来试一下，那这个 O 不 OK 呢？按 F8，你会发现它就帮我怎么样？把刚刚的那些资料抠过来，所以其实以后如果你要抠什么资料那你可以用这个叫 current ratio，
哦，目前所在的那个范围，那帮我括过 auto filter 好、哦、筛啊、哦，然后呢再游标移回去，再取消筛选 ，OK， 哎，你会发现四大路资料就通通过来了，哎，蛮方便的 ，OK， 那你可以看到哎，目前总价多少？所以这个区间、哦、然后它这边有完工时间啊，哎，这个奇怪，这没有资料，这最便宜的100多万啊，不过啊车位，好、哦，我现在应该车位100多万应该是买不到了哈、哦、，OK， 这在师大路哈、哦，那这边也是每平大概50几万，这个是103年的交易记录，总价是3000多万 ，OK 哈、哦。那另外的话，如果还要再查别的，比如说要查中华路啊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这边应该是没有问题。查一下，中华路，哦，按确定，中华路看看，中华路有，哦，所以这边的话，啊，总价这边都出现了，啊，然后当然这边的话，还有房地，哦 ，OK， 然后时间，还有它的位置，哦，几段，一段或二段 ，OK， 好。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我刚刚的重点我是把那个筛选业务把它抠过来，然后做修改，改成区跟改成门牌号码，请各位试试看。